你是辛苦的职业妇女吗？你知道全职妈妈的辛苦吗？谁比较辛苦啊？哎，我是不知道啦。啊，你不知道？那你来干嘛？没有啦，我还是就是想要听一下。说，你现在就是要选一个。没有，我还是要听妈妈们的辩论之后才能决定。哦，对，各说各话嘛。对啊。全职妈妈说我们很辛苦，带小孩真的很累。职业妇女说我们要带小孩还要上班更累呢。对，但是有时候就是这样嘛，灯不点不亮，话不说不明。哎呀，哎呀。有了小孩之后呢，就是必须要面临做选择啦。到底你要在家做全职妈妈了，还是你想要保留自己这个工作的空间，变成职业妇女呢？这六位不得了，每个都伶牙俐齿，嘴巴吼厉害啦。今天就是要一场好好的辩论哦，让大家知道一下，究竟两方辛苦的点在哪里？好，两边呢都有带队的小队长，就是全职妈妈这边的队长就是小妮。好的，然后职业妇女这边的这个队长就是贤玲。好，然后我们今天也请来了两位。奇怪，你们两个又没生小孩，你们两个干嘛？我们现在到底有什么可以怨恨抱怨的？我们是胆子比较小的那种，对对对，先来了解一下。对呀，说不定你们未来，那你们未来你会想要当全职妈妈还是职业？其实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会想当职业妈妈。我看了我周围很多的全职妈妈，他们都想要逃出来。一出来都是我从来没有看过的状况，就是整个是傾笑歇斯底里。你有跟全职妈妈喝酒过吗？哦，有，好可怕，真的，真的很可怕，是疯，真的是疯子来着。你呢？你会？我觉得我一定是职业妈妈，因为我身边有太多的全职妈妈。平常我认识她，以前我认识她，她不是妈妈的时候，上班都很随便，就是也不认真，想说哎，就给老公养就好了。一当了全职妈妈之后，上班好认真哦，对，是珍惜加班不易的自由，珍惜不用回家的时间。而且看到我周围的全职妈妈，比如说有一些艺人朋友，他们就会一直如我说，你下次如果有那些外景要找好朋友，拜托你找我们，好吧？我们很想去放空。一团可以去放空几天。好的，说不定听完辩论之后，你们俩也有想法改变，也不允许哦。今天的辩论规则是什么呢？高兴，今天的辩论规则就是我们两队呢都可以计时三分钟，然后呢不要啊，辩论完，你很任性。没事，辩论完之后呢，我们会有两位评审来，就是来投票看，觉得哪一方是比较正确的，就是有觉得说让你们觉得好像有道理哦，这样子的。那我们就来公布这个辩论，就有辩论题目啦。好，第一题的辩论题目什么呢？第一题的辩论题目就是，谁的经济压力比较重？那我们就全职妈妈先了，好吧？你今天要派出的是美珍，美珍，好的。那我们这边要派出的是，当然就是要派出 Grace。计时三分钟，计时开始。今天要告诉大家一个跟你们既往完全不同的观念，就是我们今天经营家庭，我们要把经营的家庭当作经营一个公司一样。老公呢，就是我们派出去的业务；我们呢，就是公司的董事长以及会计。所以呢，钱都是我们在管的，我们要怎么花呢？我们只要账做得漂亮就好。职业妇女，我今天有一份收入，但是你要想，今天当你有一份收入的时候，小孩的托育费谁要付？小孩的那个拉一拉扎，家里的支出谁要付？你当你有一份收入的时候，老公就会觉得啊，那些你有赚钱啊，不然你就付好了。付着付着呢，就成为习惯了。那你赚那一份薪水呢，搞不好还不够你付这些支出，对不对？而且当你今天要出去工作，是不是就要很多的置装费？你上去上班，你要交通费，然后你跟同事之间的交际应酬也都是一些费用，而且是隐形的支出嘛。你就是花着花着，怎么到月底看到自己的存折的时候，是不是？怎么又没钱了？对，但是你今天如果是全职妈妈的话，其实很多费用你可以省去的。其实你要有钱，除了开源之外，节流其实更重要。你看那些很富有的人，他除了赚了很多钱之外，他很会节流，很小气呢。对，很会算，就当你真的好，你们会觉得好像去买菜斤斤计较那一些钱，其实不是斤斤计较。当你成为一种习惯，当它成为你一种消费习惯的时候，你就会成为一个富有的人了。所以今天我会告诉大家，其实全职妈妈经济压力不会比较重，全职妈妈也可以很有钱。谢谢。重
重点是会做账啦。对啦，这样要做的漂亮。但是做假账要被抓去关呢。做假账，对啦。对呀、啊，我们不是做假账，我们是把账做得比较漂亮。对，好的 ，Grace 也就位了。你刚好听到他讲了咯，计时三分钟，计时开始。好，我今天代表的呢是职业妇女，我要反驳呢刚刚的全职妈妈。首先，老公在家里呢，因为你要当家里的老婆，又要当小孩的妈妈，以及家里的媳妇，所有这件事情呢，你是一个全职妈妈，二十四小时 non stop 是没有下班的。所以呢，换句话说，老公会认为说，哦，你今天在家里做这件事情会变成理所当然。那这些理所当然发生的时候呢，两个人就会有摩擦，你会觉得有怨气，因为你今天是个全职妈妈，你要顾小孩以外呢，你还有经济上面的压力，以及呢，你今天不能出去透透气。但是呢，今天如果说你今天有机会去当一个职业的妇女，首先我们是一个经济自主权，你赚的你可以自己花，以及呢，告诉大家也可以多以多报少。这也是做假账的，也是做假账，这也会有干嘛？你听我说，这个是真的。那以多报少之外呢，你又可以经济自主。你想要买什么，不用透过老板的同意。你要做什么，你可以自主。全职妈妈呢，在家里呢，很容易因为这些理所当然，会觉得哇，我今天没有产值，而慢慢的觉得自己会有一点没有自信。那我们今天出去工作呢，除了以多报少以外呢，又可以有经济自主权，以及还有自我一个肯定的价值。两方都说的蛮有道理，对，两方真的说的都不错耶。对啊，因为我自己觉得，我其实蛮同意 Grace 讲这个，就是说全以多报少，哇塞，我们不用报，就是我们赚的时候收入口袋。职业妇女就是这样，好处就是说你可以跟社会也不会脱节、啊。对对对对对对 对, 對，然后有一点。这个自己的时间，我觉得对、全职妈妈，你要买小孩的东西啊，还有像信用卡 Uber E 啊、你都填上老公的信用卡就可以啦。所以其实那些东西都是小孩的开销啊，所以我们并不会因为没有出去赚钱就觉得很紧张，没有钱花。可是对账单的时候，老公不会问你说这钱花去哪吗？小孩要吃饭啊。比如说你点了两瓶酒，他说是小孩的开销，小孩本钱就是啊，后来送两瓶酒，说哎这小孩要喝。你点了两瓶酒，有一瓶要跟老公一起喝哦，因为我们在家，对对对，妈妈下午第二瓶喝醉，你不知道。不是，差别就在于说，老公在跟你对账单的时候，你就说哎这个开销什么，就是小孩的，你还要回他说小孩吃的啊。要是我们就说干你屁事，我赚。对呀、啊，关你什么事、啊？对啊，你刷了一个香奈儿，你怎么交代那是小孩子要的呢？妈妈包，妈妈包，对，小孩选的。这么小一个，我在逛的时候他点的，他就硬拉着那包，他就喜欢那个包，他不放手，我能怎么办呢？他就喜欢那个形状。是，对。OK 的，谢谢两位的辩论呢。接下来我们要派出第二棒。好，第二棒的话就我做代表出来了。好，全职妈妈小妮都自己当代表，那我队长我贤玲自己来好了。队长对队长哦。好，加油！三分钟继续开始。我是要讲说，我们的全职妈妈是会比较有钱的，因为第一我们不用去赚钱，但是我们每个月老板不是老板，老公的薪水都是直接放到我们的口袋里面的。那除了这个之外呢，我们当然可能有的时候我们会玩玩投资啊，譬如说投资个房地产啊，或者是做一些股票啊，股票的买卖之类的啊，那这些自然钱就会进来啦。那就是像我们刚刚美珍讲的，我们钱我们的账要做得漂亮。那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在台北来说，我们生第一胎，我们政府补助是2500元，那第二胎又是2500元，那第三胎呢就多1000块，就等于是3500元。所以我们生三胎来讲的话，我们每一个月都有8500块钱。是这样哦，所以我们很有钱啊！你看，就像加上老公的薪水啊，我们要投资啊，然后再加上说我们的这个小孩子的补助啊，这样子其实我们是变得会非常非常的有钱。那我们也要把账做得漂亮，所以也就是说呢，我们该公账我们就报公账，不该报公账呢，一般来说我是三分之一报公报私账。哦，三分之二呢，全部包公账。你老公会在看啊？其实我跟你老公跟国粹我应该会叫我老公去帮小孩洗澡一下。对啊，所以我会觉得，其实是谁有钱呢？当然是我们会比较有钱，而且我们还有很多的时间可以去做我们要做的事情。哎，那但是就投资也是要成功才算数啊。对呀，惨了赔了算谁的？这时候呢，我们需要很多的时间来看一下，说我们到底投资的东西对我们来说，第一有没有帮助，第二有没有
胜算。哦，做很多功课嘛。是，嗯，对，好的，有点道理哦。好，换我了吗？好，其实我刚好听到一个端倪，就是小林一直说啊，报公账报私账，不管是报公账报私账，如果今天是钱是你的，你需要跟老公说你的钱花去哪里吗？嗯，因为你的钱是从老公身上来的，那你必须要对他有所交代，那就是第一点。所以呢，你要花人家钱，你还要想到说去做私账，表示你一定有压力，担心钱乱花，这是第一点。那第二点来讲，刚刚美珍其实有提到说，哦，如果你出去工作还要找托育啊，或者是还要置装，刚刚你有说到生一胎2500，2500再来3500，所以国家其实有给大家很多的补助，但是也会发现一件事情，要致富，省下来的一块虽然是一块，可是要赚进来的一块才是你多增加的，因为一加一大于二。如果你没有增加新的，怎么会是你赚到的钱呢？它只会维持平盘。那再来有很多的女性朋友就说啊，我当妈妈，我可以在家顾孩子，我不用出去赚钱。对，可是呢，你想到，你以为你省下了所谓的保姆托育费用，可是对于一个女性朋友来讲，她的年资是会随着时间增长。如果你错过了这些工作的年资，其实你当然薪资会停滞不前。那停滞不前就会变成说你会有所谓的经济压力，因为你会觉得说，可能一般全职妈妈会觉得说，我现在工作大概只有24000块、25000块，那我给保姆一个月可能就要1-2万块，是不是很划不来？这样想好像是对不对？但是政府其实有所谓的准公共化托育补助，或者是一些友善托育的补助。其实你大概只要花出去1万块上下，就可以帮助你带孩子10个小时。这10个小时你就可以拿去赚钱补贴家用，你就可以让你们家经济是越来越稳固。再来靠山山倒。靠树倒，你觉得老公一直都会赚钱吗？万一有一天像现在可能经济局势不是那么好，有公司裁员被 lay off 的时候，你们家就断了支柱。所以换句话说，我觉得当职业妇女不单单是增加自己的自信成长之外，也是帮这个家所谓的开源节流，因为你会让一直有 income 进来。这就是我的论述。哦，讲得很好，老师有说服力，老师他本身。完全头脑非常清楚，对整个条例什么什么都搞得非常清楚。可是我觉得贤玲讲他少了一点，是我们为什么要放弃工作在家里带小孩，都是为了孩子的成长。好，你的年资会中断，但是我们孩子的成长也只有一次，因为错过孩子讲的第一句妈妈，没有走的第一步。首先不晓得大家有没有看过，前阵子有一本韩文著作叫做《妈妈不只是妈妈》，很多朋友都会把说挂在嘴巴说，我当全职妇女是因为全职妈妈是因为我要带孩子，我不想错过孩子的成长。可是这件事情到你10年后、20年后，你往往会拿出来说嘴的，就是都是因为你，我错过了我以前可以做的事情。开始抱怨，所以我觉得已经定了。是你今天当职业妇女，也可能回去跟你的小孩说，都是因为你放弃了我升迁的机会。你。其实我觉得任何的妈妈，不管是全职妈妈或者是职业妈妈，一旦你做了选择，就是你个人的意志，不要推给没有决定权的。对对对对对对，试着我感觉，我觉得火药味有点。我觉得蛮好看的，理性蛮精彩的，蛮好看。听完两位辩论，你们的想法有改变吗？我其实有一点点改变了，我觉得。职业妇女的压力比较重，而且我完全是就那个现场的那个苹果光，你知道，因为这边就是有一个特别的光芒，然后这边就有点暗淡，所以我就在想说，全职妈妈是不是有很多钱可以去买保养品？然后你看她的那个皮裙，就是你知道，这感觉就是整个是散发着一种光。机器，我没有一直美貌大众，还是因为你们今天穿太大地色系。走一个职业妇女，然后稳健的专业，但是因为全职妈妈可能平常就难得会出来，他们把家里最嘻哈的都拿出来，就是这些是我们就是普通，就是一般的上班服，对呀，我们去接小孩子穿这样，我还是觉得全职妈妈的经济压力比较大。因为我还是相信一个论述，因为我觉得大家可以听全职妈妈在讲的时候，都会发现他们都会变成非常会打算，对，因为家里只有一份收入，所以他要变得非常会打算。可是我觉得现在的社会变迁很多，你不知道这一份收入他会不会有变动，对。那我觉得职业妈妈虽然说辛苦，可是他心里会比较笃定，就是说如果
比如说老公如果暂时没有工作也是暂时的嘛，但是我们至少还有一份收入，就是说钱不用掐那么紧，对对对，就是心里比较没有那么不安啦，就会比较有余裕，对，比较没有那么不安，而不是一直想哪里有大打折，因为为了要帮老公省下或是帮家庭省下那一块钱。天哪，他都笑着攻击人，真的超厉害，笑着攻击人。参加什么辩论比赛？没有。